接着我们要教的东西叫虎克定律，力跟形变。我们前面教过力有两种作用，一叫做使它的形状发生改变，就是形变，可以伸长，可以缩短，可以弯曲，可以扭转，或者一个叫切变，就比较少碰到的切变。我们国中基本上都是伸长，国中讲的都是伸长变长，好，重要的都是伸长，形状改变叫做形变。形变有一个，当东西受到外力作用，弹簧拉开以后松手会缩回来，恢复成原来形状，这个性质叫做所谓的弹性。恢复成原来形状的力量，我们称之为弹力，或者叫做弹性恢复力。所以我们的弹簧就是有弹性，会产生弹性恢复力、弹力，所以可以使它恢复成原来的长相、原来的长度，这叫做所谓的弹性。那么虎克定律告诉我们，对弹簧而言，在弹性限度内，形变会跟外力成正比。如果要很挑剔的说，应该是形变跟弹力成正比。可是为什么会有弹力？是因为有形变。为什么有形变？是因为有外力。所以我们国中在不计较的情况之下，就告诉你说是跟外力成正比。但是如果你要很仔细的讲，应该是形变是跟弹力成正比。弹力成正比有一个神奇的公式，看看就好了，原则上不用背。我们很少带公式解决问题，都单纯用比例去解决的，很少要带公式。但也大家请你注意，公式的前面写的是 delta x y。 什么叫 delta？ 我们讲过 delta 代表改变，叫形变一、形变二。那形变就是后面这个 x 一减 x 零， x 一叫做全长， x 零叫原长。原来有五公分，现在有七公分，所以七减五是多少？形变多少？两公分。这个是要带那个两公分。不是带七公分，也不是带五公分，是带那个两公分，两公分。所以要注意的是，我要放的是形变 ，x 一减 x 零 ，x 二减 x 零，调的 s 1调的 s 2，外力会跟形变成正比，弹力会跟形变成正比。OK， 就是我们所写的公式。刚刚讲过了，我们很少会带公式解决，就单纯的用比例的方法。就把它解决掉啊，很主要的解决掉。好，那力量的单位呢？公斤重、克重啊，国三会用的是牛顿。有一个叫做刚才讲说，在弹性限度内，什么叫做弹性限度？不使外力产弹簧产生永久形变的最大外力，弹簧拉一公斤重，松手缩回去；两公斤重，松手缩回去。没有超过弹性限度，拉一个五公斤重，一拉松手，你缩不回去了，叫做超过弹性限度，叫弹性限度。所以不使它产生永久形变的最大外力，叫做它的弹性限度。有一个类似的名词叫做弹性疲乏，就是不爽了，不要回去了。弹簧挂两公斤重，挂上去。拿下来，缩回去，很好。再挂一下，拿下来，又缩回去，非常好。挂上去，放个一年，拿下来，不回去了，维持这个样子，要做弹性疲乏。我累，就这样就好了，我再也不要回去了。像这个叫弹性疲乏。OK， 这两个不一样的名字。五个定律要请你注意的事情有：一。要在弹性限度内才会成正比。一公斤重伸长一公分，两公斤重伸长两公分，三公斤重伸长三公分。请问你四公斤重伸长几公分？四公分，错，答案叫不知道，因为我没有告诉你在弹性限度内，顺便还挂。但是我们国中的考试题目基本上都是假设它在弹性限度内，只有偶尔像我那种比较贱的人会出一些题目，会欺骗你一下。OK， 啊，要在弹性限度内。第二个，
外力是跟形变成正比，是跟形变成正比。刚刚讲过一个七公分，一个五公分，它是跟那个差的两公分成正比，不是跟七公分成正比，也不是跟五公分成正比，不是跟全长，不是跟圆长，啊，所以要带的时候带就要注意，你要带的是形变，注意重量才是力，矢量不是力。重量是所受的重力，重量才是力。月球引力小，地球上六公斤重，搬到月球只有一公斤重，所以在地球上挂上去六公斤重，挂上去身长六公分，原班人马到月球挂上去只有几公分，一公分，因为重量变成六分之一。质量会不会变？不会。地球上质量六公斤，月球质量还是六公斤，所以。重点是重量才是力，重量才是力，质量不是力，质量有没有变不重要，重量有没有变才重要。如果重量一样，力量一样，形变就会一样。最后一个，造成形变力都是成双成对的。我们嘴巴上跟你讲施力五公斤重，身长一公分，事实上有两个五公斤重，所以下面三个图的意思完全一样，最左边挂个五公斤重，可是上面的天花板还有拉一个五公斤重，所以两边都有五公斤重。中间这张图也是一样，右边吊一个五公斤重，左边呢也有个墙壁有拉一个五公斤重，最后一张图左右都挂五公斤重，所以这三个图的意思是完全一样。然后我们嘴巴上就说什么，就说施力五公斤重，身长一公分，就所谓的造成形变力都是成双成对。你想象一下你们做过的事情，有一种那个扩胸的那种棒子，有没有弯的，还有握力器握着，一根可能抓一根可以啥弯掉，一根棍子抓一根就啥弯掉，不可能，两边都拉的，两边都压，对不对？所以要两边嘛，所以施力是两边的。OK， 这就是我们的重点，就是要提醒你要注意的事情。OK。